什么情况？你俩？哟，呼噜大王醒了？不可能，我昨天都没睡好，打什么呼噜？是，你没打呼噜，你就是把拖拉机开屋里了。咋的？想给我娘俩邻送走啊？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？你看你妈，那不挺好的吗？别提了，我妈更惨，每次你打呼噜憋气，她都起来看着你，生怕你睡没了。你别瞎说。你看都给我妈造傻了。你别笑。行，我知道了。今天我就去买个可复灰机。咋的？准备动私房钱啦？别胡说，我哪有私房钱？没有啊？没有。那床底下2000应该不是你的。你是你的。妈，坐，把身上血都撒出去。哎呦我的妈！